刚刚那球是使到的。好，你加油哎！还有，来哦！要不要叫柏林再开？全部啊，全部。哎，柏婷，excuse。喂。会。过来了。后背啊。不要。真的不要。来，接一个，进来。摇滚还有。好不好？来。啊？干嘛笑一下？很好笑哦，会吗？来哦！第一个。我不知道叫什么名字，你叫就好啊。你跟他们比较熟啊。谁？他们两个。学长，看我边啊！球，结果，不要你入境啊！你已经入境了，害我手上要一颗。你是吧？不会走往家过去吧？我觉得这样看没有临场感。啊？球。好球哎！让我最近被系篮的呛。Why？他们碰到我就说，nice 哎，好球哎。还有什么？以后啊？蹭他。啊？蹭他，对。撑这样太亮，这样。尬的是差那么多哦。有风哎。我该回来了。不要低头。太好了，好有趣哦，司法不好。哎。好安静的一个场。看他们的手指头。干嘛那么凶啊？哎，好球！持球啊！啊，我喜欢看人家手指头被打到。像我们有便当，他们真的招待很周到哎。哦，他们服务很好，而且他们还就是坐那边，然后还有便当，好好如果哦。你们有空可以留下来吃饭，等下我们合唱团还会练唱，所以你吃饭的时候上面会有人唱歌给你听。调查局要什么合唱团啊？他们就为了这留下来。留下来了。对啊，回来。是啊，好妙哦。
王志贤也饿了、啊，在那边吃。台湾呢？还要去换衣服，他热。有。没有啦，乱。但是有哪个好？我觉得有比昨天好。有吧，饭字。有吧，饭很字。有啦，饭很字。哦。什么表情啊？啊，手很痛。痛到了。酸了，要换手吗？换手我也不想换。啊，是了。就这样入境了。他其实很想入境，还故意。加油！对，实力他看，其实他也不是讲，脸还抬起来。What's going on？罚球没过啊。没过啊，换对方。妈妈看站3个在前面，很球吗？没有发球拦网。喝水。这里有。怎么在你这？你在这？聪明啊，都是服务周到。接得好。我挺真是敬业。他是被球探发现的。灵魂人物啊？这样我好想去看漫画。我也是哎，我想把31集看完。31集？什么东西？死人党。灌篮高手。灌篮高手啊！我觉得我们打的好像有点安逸，也不知道为什么，还是这个场的感觉让人家觉得很安逸。我们一直都很安逸，反正太安静了吧？对啊，我觉得一点肃杀的感觉都没有，好像在 play 啊。想多一点给学长听，让他们改进一下。现在有录声音吗？我想要看。录影没声音的哦。我想要看极尽的傻子。真的有。我一直看到邱泽润先生的背影。邱泽润先生的背影。NTU 15号 ，NTU 15号。他忘记自己15号了。不要一直入境啊！他是故意照我吗？阿星怎么了？脚？没事吧？你突然这样跟我讲，我也很难知道。有。好球！感觉球真是僵持不下。这样子比较无所谓，得分就好。对。啊，有录音啊，那我多讲一些这个话。会放在网络上，知道吗？啊，是啊。是。今天大家是怎样？奇怪，感觉好。你发球都不是很想过。摩拉的感觉。现在是博婷先生回来了。要不要水？博婷要不要水？可是水也不在我这啊。那水在哪？水在哪？啊！水在哪？志祥刚拿走。不知道。可是志祥在场上。可能在运动。14比11，感觉不是很好。我也觉得。我想要我们24比
什么都。Nice 哦。董胖帮董胖拍特写，拉近吗？不然他太胖了。哎，实力还是有差的，那为什么还可以玩成那样？看球精就知道。哎，那个，好过，董胖 argue 了一下。来不及了，好吵！我觉得他们就是会，感觉人家快连叫要挂掉。都没有气势。对啊，就感觉要输了。你有说他们像是每况愈下的感觉，会，叫好像要死。谁出现了？嗯，加油！从我屁股里掉出来。很好玩。哇！志强加油！志强加油！被他写了。告人家的。一定要的啊！现在已经变成吃惯重口味就不喜欢轻口味。你知道青州小菜很贵吗？哎，阿星聪明的钓了这球。进来，加油！交战！董胖好不容易跳了起来，很久没跳起来过。好球哎！Nice 哦，Nice choose 哎！我跟你说你是混血还是说你是假装？接下来了，这样。你先把水拿过去嘛，他们暂停。有暂停吗？有。这么安静。啊！你也去。阿星爱演呢。哎，麦哥，你是想我揍你吗？很多人讲不出个名字，所以嗯，啊，有，还有，那个是谁？博婷，什么那个是谁？我他是大二的经理啊，你不知道吗？啊？凯乐是大二经理，为什么大二经理？他不认识博婷啊。哦。尽认这些老人。啊。还有听到凯尔两个字。还好我们还没听到我们在说他坏话。那你干嘛自己承认？他真听不到。好高哦！叫他去。来啊来啊！还好好吃的样子哦。大的真有钱。
哇哦！吃早餐，你今天太晚起来了，所以省了早餐啊。我都快哭了我。你哪一天不是那个时间起来啊？我会问啊。我决定我要早起了，真的、哦？真的没有错。结束了。妈，稍等，看吧。哎呀！胡子再会飞也没飞那么远嘛。我们换场说第一球都会掉，看好几季都是这样，其实看没抗日下很生气。好球哎！我早睡哦，球哎，我早球哎，终于过我了。怎么了？他这个我你好白哦。什么？不要乱看。啊，好吃，我怎么会突然在喂！好像就凑巧路过球场。看，就他刚刚还是有攻击，有把对方吓死。不要以为只是个穿睡衣的人。对啊，我们这边啊。吓到了吧？直接在球场旅程。不觉得有点像？我来认真加油。好像是一回事。哇！啊 ，out ball 了。为什么突然风都这么大？我也觉得。猴子认真点。他可能吃我把剩下的鱼都吃掉了。啊，不要！哇！还有一个便当。可是我想现在吃几口，等一下吃中餐了。我饱了。 12点有东西吃感觉好。风好大，叫他们快点赢。应该快了吧？现在只是2比3而已。前面的人挡住我了。凯尔刚刚发生什么事？赢了。只文发我想我应该是没猜到。是你耶。哎，你示找照范。片啊，学生证，你看去学生证。有。是那种修剪过的那种，就已经很少了，其实还是很多。对，之前很丑。大家都正在看后面。哈哈哈，邱泽论。全部都下的。刚刚为什么大家要欧啊？有啊。啊？刚才太多还有，你们知道吗？好夸张哦！这种球不应该直接打进去。哎，根本收空，没康。康，这么有很紧张的顺风还发不过。这样呛吗？人家已经够可怜。加油哎！我不管，我肚子饿，我心情不好，管他是谁。啊！哎呀！风好大。1、2、3，啊？漂白呢？董胖再度 argue 了一下。
再度没有用了一次。哎，大家今天怎么都好像没醒啊？我也觉得好莫名其妙哦。这里到陈耀元笑脸。场上的人一定也多。比较好，好不好？很放松。好球！好 ball！ 我慢一拍，等到球都滚不知道去哪里，我才拍到线，好难过。对，还蛮北吧的，很棒。有一种越来越虚而已。啊，出去外面了。我怎么摸你都touch out了。王一婷哎，不好意思，帮我捡球。在帮忙找球的登记一下，那我要入境。那要帮忙吗？耶！帮我撑伞，然后脸很大拍不进去的人。要帮忙吗？好，等一下，我先放。还有很几白饭团子，真开心。玉婷经理来交手了。几白饭团子。还有王世贤啊，他我现在心情不好，会打你哦。王世贤开始打，不要留空隙。有什么？哎，抱抱！当然要换我吗？还是等一下下？好，等他们暂停好了。就这局不暂停，我哭死。他已经第二局了，还是？呀，因为他板子弄错吧？应该是在1-0吧？对，弄错了。他们已经预计我们这次会赢了，是没错啦。非常有眼光的助手。什么？靠！对啊，今天真的没事。我今天30节还在用那个耶诞传情的东西。今天是几点要发礼物？3点还是3点到吸血会。没有，我跟妞妞用完了，还有詹志祥。那几点要发？因为今天审计课，这礼拜审计课那个不上了。不是啦，我是说你们用完什么？礼物啊，分好礼物啊。就是因为用的已经分完了。对。没有，因为他们本来是分成审计课，可是审计课没有上。今天不上审计课，分班不一样。因为他们不行，他们有些单班人去修双班的 AIS，然后就全部要重婚。所以你们的名单哪来的？我不知道名单。学姐印的，学姐印的。所以我们到底几点要去发？3点到吸血会。啊，几点发？就是那一节。3点。哎，好不好？小心小心！找到我了。这样才有临场震撼感。有啊，镜头一直晃。靠！没拍到谁发，重点是没发过，还不知道谁那帮他特写，没发过。我觉得我今天都要乱拍，不要再让我拍，我好饿哦。来哦来哦，哎，漂亮！我又打高打高。有奥啦！强迫他们吹暂停快。照这行下去，不到20分钟可能的。好球！哎，好球！补给。室内场又听着很爽。我没穿球，我不是没带鞋。我再拍你，脸那么臭。小心一点。哎，我可以从包包拿出来。好球！哎，邱泽润自从剪了新发型以后，就变得年轻许多。本来就知道。他没有，他看起来有点，本来看起来有点那个脏。我昨天这样跟他讲。没关系，我们都会录进去，我们都会录成呈堂证供。对。
不过还是一样帅啊。不要补这句没有意义的话，太晚了。慢点我啦！们似乎是出了一点小。加油！加油！肚子都饿了，还这样玩？专心就好。我乱拍，他们也在乱打。没拍到，但势必是个硬。哎，加油15、14，他们虚弱的叫喊。打稳哎！ 1.05。哎，那个你就是吹的，我们3-0。对啊，哦，那是吹的哦。刚刚是用脚接的吗？我们还没打就已经不知道，没办法专心拍。他们再不吹暂停，他们这次的片子就会乱七八糟。哎，哦，哦，风好大，风好大，漂亮！还是胡子建功，胡子值得信赖。你在拍广告哦？连机械系的都这样讲。哎，小人打过去哦。都没有困的哦。17-14。这工程，快给我起来问会儿。因为太阳去了。阿行，往后站一点。哎，阿星，你们站旁边一点。哎，学弟，没有人保护经理哦，搞什么？金宝，还坐在那。
对嘛？啊，你要照我吗？其实不用啊，你干嘛这样子呢？老人的位置不是很妥当，我这个屁股这样肌不好看吗？太好看了。你这样很色，有什么问题？不好看吗？老师有讲，不然你还绕。我已经接好。哦，这个好。哎，好，下个几盖啊？哎，好，下为什么感觉很无力的感觉？因为天气太舒服，你的声音也很无力。因为我感冒快好了。哎呀！我觉得很欢乐的感觉。他们昨天这样啊？昨天就这样了。加油！那好软弱。有新鲜贝州让人家觉得就是都非常刺激。嗯？因为草莓拉拉队。哦。有差。加油！拿下来！跳一下，跳一下，跳发好了。哇！还有，还有。快拿下！不要让你打。没有啦。结果呢？好球啊！那也是二火了。不能这样拦吧？然后就。他问好哎，他又跑到手上出现了，把手上拉滚。我这边开一拳，在我的前面对练。哎，不是赢了吗？我是加油！不是赢了吗？来，强子！有他弟弟啊！加油！别闹了。好球！你现在回来吗？没换志祥。
拼了又拼，拼了又拼了，白痴啊！李波婷，加油！加油！好球！对啊，我要几分呢？我要30号。好接！不要慢！快去赛！像那种情况有一队变29慢跑1，吞是。好，算我比赛完再跟你讲。然后你听我，我有很重要的事情要跟你讲。啊，那这样就是要30跑，他们就要30跑。他们要29啊。他们29，然后我们要30跑1。加不要提醒我打我很重要的事情要跟你讲。哎，稳哦稳哦！加油！对，现在他们31，然后31才赢了。啊，这样经理会被打到。打碎，接什么？加油！好，加1分，加1分！步调变慢了。奇怪，好笑，3-1比29。你让他们10人瞑目了，都打到谁叫他把积分板收走？我想要拍31。